如何在招聘应聘中给面试官留下非常好的第一印象？如何呢？更好的做一个面试，这个呢是非常重要的。TT 呢，他可是身经百战。他有参加过很多的面试，并且呢，他自己也招聘过很多的法国人，然后呢，在法国的面试中呢，有不少的经验我自己也是同样的，我招聘的不少，但是我招聘的主要是一些中国人，因为我们底下就是工作的中国员工会比较多一些，也招聘过一些法国人，所以我们今天呢，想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就是在这个话题上我们是怎么看的。TT 先开始从我们的面试的这个仪表着装开始说起吧。Il faut une tenue professionnelle, par exemple pour les garçons, moi je vais mettre un costard avec une cravate. 那么女孩子来说呢，我觉得就是可以穿的，既可以穿的非常的正式，同时呢，如果你穿的比较稍微时尚一点、好看一点也是可以的。我觉得女孩子还是要化一个妆去面试的，比如说口红呀、头发扎起来。如果您是长头发的话，稍微把那个头发起码要洗干净，就是让自己看起来比较整洁。如果头发非常凌乱的话，最好还是扎起来，然后这样子让人显得比较有精神会比较好。如果您喜欢穿裙子的话，穿这种高跟鞋都是可以的，最好不要穿运动鞋去。我觉得，在中国的有一些面试的时候呢，我记得我在国内的时候参加过一次面试，我觉得有一些来面试的人呢，穿着就会稍微随意一点，但是我觉得在国外的话，大家对穿着这方面还是非常重视的，所以来面试的话呢，一定要非常 professional， 就是很专业、很职业的打扮。然后第二点。Faut arriver en avance. Un entretien, en général, moi j'arrive 15 minutes en avance sur le lieu de rendez-vous de l'entretien. 您穿好衣服之后，我们就要早一点去这个面试的地方，这点我也是同意的。对，无论在中国，在法国，特别是我觉得在法国是非常讲时间的。当您到了这个面试的场地之后呢，您应该是等待，就是可能你会在一个等待室，然后等待这个面试的人员叫你进去。我觉得在面试的过程中呢，因为您是客，对方是主，我觉得就算您是一个比较有性格的人，或者是性格比较强势的人，但是在面试中呢，我觉得尽量还是让对方来指引你，就是由对方来告诉你，我们现在去会议室，您坐在哪里，由对方来告诉你，我觉得会这样比较好。然后如果您现在就坐之后要开始，面试官就会给你提问呢，他一般都会从就是介绍自己 présenter 开始，对不对？On peut vous poser la question en fait très ouverte, parlez-moi de vous ou présentez-vous. Donc pour moi par exemple, je vais me présenter de manière chronologique en commençant par mes études et ensuite par mes expériences professionnelles et je vais finir par mes compétences intrinsèques, mes compétences de langue, d'informatique, etc. 我的个人建议就是，我建议大家一定要捡重点来说，就是如果您有这样的工作经验，或者呢学习经验的话，我建议就是从本科之后开始说，然后本科读了什么，研究生读了什么，如果您读了的话，博士读了什么，然后您的工作经验，然后工作经验呢主要挑重点来说，同样就是学习经验也是的，在哪里学了什么，主要学到了什么，这几点就够了。工作，您工作主要工作了几年，然后呢工作的内容是什么，然后主要的成就是什么，就是 achievement， 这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有数字的话就更好了，比如说我在我的就职期间卖掉了多少产品，就是给公司提高了多少的业绩，然后以及呢带给了公司多少新客户，或者呢我做完了怎样的大项目，就这样的我觉得非常有实际性的数字在一个面试中呢是非常重要的，并且呢我觉得不要太啰嗦了。就之前我有面试过一些年轻的学生，他就会跟我说我的小学是在哪里读的，初中在哪儿读的，然后我又是怎么出国，然后就说着，我当时就想说，你是要耽误我一下午吗？其实我很忙的。然后还有一些人就跟我说，我在工作中做了这个那个，然后就开始评价他同事。我觉得这些都是太啰嗦了，主要的就是说一下，就是自己真正在这个中间学习到了什么，然后这个工作和学习经验给您带来了什么，这个最重点的，以及您给您的那个公司带来什么样的一个业绩或者什么样的成就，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我觉得捡重点说，然后接下来。Pour préparer l'entretien, il faut savoir qui vous allez rencontrer, quel est son poste, la société, si elle a des projets, des investissements en cours.
c'est toujours bien d'être curieux en fait en préparation de l'entretien. 这点 TT 说的非常重要，就是在面试之前呢，你一定要准备好。我记得很早的时候，大概有起码7、8年呢，我之前是去一个奢侈品品牌面试，在这个面试的过程中呢，他就问我请您可以告诉我，就是我们公司有哪一些经典的包包、经典的产品如果您对这个品牌不了解，您肯定就没有办法去介绍这样的产品，对不对？然后所以呢，我建议大家就是在参加这种面试之前呢，一定要对这些产品并且这些品牌做出很好的调研，然后并且知道一般呢您在面试前会收到一封确认邮件，这个邮件呢都会告诉您在哪一天什么时候会和谁一起面试那么网上有领英这样的网站，您就可以通过这个名字和这家公司搜到您要面试的人，您可以看到他长什么样，他大概有多大的年纪，他以前的学习工作经验是怎样的，这样就并帮助您更了解您将要面对的这个人是谁，然后呢怎样去更好的准备这个面试。所以了解这个公司，了解您要就是面对的这个面试官，这个我觉得是工作中就是说在准备面试的时候非常必要的。然后接下来呢 TT On peut vous poser des questions un peu pièges comme quels sont vos défauts, les qualités, ce que vous aimez dans votre travail, etc. Vous pouvez trouver des questions pièges sur internet, les 20 questions pièges par exemple, pour préparer aussi. 我记得我经常就是喜欢问我的那些面试者们一个问题，我就说为什么我要选你？这个问题其实很简单，就是为什么你比别人更适合我的岗位？有些人就他的回答就会是我就是很好呀，或者我的工资要的不高，这样的回答其实我是在心里会马上打一把叉的。我觉得就是你要告诉我为什么你的能力，为什么你的动机，你真的很想要这份工作来说服我。所以呢这些问题我觉得都要在提前准备好，然后并且像我有时候我还会问一些比较刁钻的问题，比如说就是假如您跟同事相处不好怎么办？然后假如您不能胜任，然后我提的要求非常的多怎么办？这一类的，就是让他想象一个比较艰难的工作条件，然后呢让他去看他的反应。我觉得这些问题呢，您可以在网上就可以搜到很大一堆的问题，每个问题最好呢都在这之前呢自己在脑海里过一遍，你大概的回答会是怎么样的，这样呢就可以更好的准备这个面试了。接下来呢 TT 还有什么？Je pense qu'en fin d'entretien ou à la fin de la prise de décision, on va parler de rémunération et disponibilité. Pour la rémunération, vous regardez par rapport au poste que vous recherchez, mais c'est toujours bien, je pense, moi c'est ce que je fais, de demander un petit peu plus que ce que vous pensez vraiment vouloir ou avoir pour avoir de la marge de négociation. 对，在法国就是有时候面试的时候，特别是第一轮还比较少，第一轮有时候电话面试，这个时候有可能他不会问你，但是总之呢，就是在越接近最后的面试的时候，他一定会问你这个问题，就是您想要多少钱的工资？您是怎么样看待您未来的工资收入的？这个问题其实也可能是一个被拒的。那个就如果您要的太高，然后他们只能提出，比如说你想要3000欧一个月，但他们的预算只有1500，那肯定就会被拒，对不对？所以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呢，大家要考虑好。当然，我也不建议大家就是为了获得工资，所以获得工作，所以就是一味的去降低自己的薪酬，说我其实只要您给我这份工作，我随便什么薪酬都要。这样子我觉得也是放低了身价，就像市场上的产品一样，是有供求的。如果您觉得自己不值钱，那么市场上也会对您的那个就是预期的价钱也会降低。所以我觉得自己要对自己有一个好的估算，可以查看一下，就是在英地的上面查看相关的职位大约的工资是怎样的。然后呢，您可以给自己一个就是比较准确的一个工资范围，这样子呢去跟公司更好的谈这个工作的薪酬。也可以看一下，就是有一些工作呢，他会把那个工资大概的薪酬的范围会写在那个下面，大家可以大概根据这个范围呢往高的去报就好了。然后关于这个什么时候可以上班嘛，这个就根据大家的情况实际而定的。如果你们需要就是1个月或者到3个月的这个提前跟您现在的公司就是说解约，那么肯定是要跟现在的就是未来的公司先谈好的。然后如果您就是不需要这个，就是已经是刚刚毕业的学生的话，那就更简单了。所以这个是根据您的情况来说的。
我觉得好像差不多就这些嘛。 Il y a une petite chose à laquelle je repense par rapport à la rémunération. Souvent, au lieu de vous poser quelles sont vos prétentions salariales, on peut vous poser une question piège sur la rémunération, c'est combien vous gagnez aujourd'hui. Et ensuite, si vous demandez beaucoup plus, c'est là où ils vont dire mais c'est peut-être pas cohérent. Donc ça aussi c'est à préparer comme question. 就是您现在的收入肯定会决定你未来的收入，所以呢，但是这个又不能骗人，所以如果您想要，就比如说，想要收入高一点，一般呢再涨个10%到15%、20%都是正常的范围。如果您现在的收入是2000欧，您未来可能想要收入2200、2400都是比较正常，对不对？如果您现在收入是2000欧，然后您现在向新的公司提出是4000欧，那你肯定要告诉大家为什么你突然一下要涨2000欧这么多的工资。我觉得确实是一个要准备的。你可以把自己的奖金呀，还有就是第13个月工资，有一些公司是有第13个月工资特荐末，还有些公司就是有各种各样的福利，这些呢都加上去，然后总算出来您的月平均，以这个范围去报，可以稍微报高一点。那么反正是一个比较棘手的问题，因为你也不可能去过多的去就是说欺骗您未来的雇主，我觉得这个也是不好的。虽然大多数情况下大家是不会去验的，但是假如他说您跟人家说我收入是4000，然后人家会说那你把之前的工资单拿出来给我看一看，结果一看是2000，我这不是很尴尬很丢人吗？所以大多数情况下我还是不建议大家去谎报这个，还是要就是真实的报。然后呢，您可以把自己的奖金这些加上。我觉得好像就差不多了吧。我们已经说了很多了，所以希望大家呢，有了这些建议希望我们的建议对大家有用啊。然后有了这些建议之后呢，可以更好的准备自己的面试。也希望大家呢，无论是在中国，或者是在法国，或者在世界其他各地找工作，特别是呢，在这个刚刚毕业的学生啊，或者是在您准备就是换工作的这个过程中呢，这段视频是对您有用的。希望大家能够收藏、保存，然后分享，给我们点赞我们的视频，然后希望我们不久见。